嗓子好的时候配了，后面都忘记配开头了。今天是期巴拉斯拉不了一点的研学特别篇。今天是一期研学 vlog， 上期那3个饭团是为了这次研学买的，我怕中午的饭太难吃喽，还带了一些零食，没有带特别多，因为现在已经不是很喜欢吃零食了。主播，为什么你买了3个饭团，手上只有2个？因为有一个被我吃了。收拾一下就出发去学校喽。回答你们一下，我平常上学是不化妆的，但是因为今天研学，所以我化了个淡妆。今天打车上学，学校说7点40前到，然后现在已经7点35了，我刚上车。因为今天化妆了，所以一打开手机，全是自拍。下来集合喽。为什么刚刚那个镜头是吃的？因为我回家之后发现那些视频被锐化了，好一般呐。这个还可以，这个还行。现在出发喽。今天的早餐是在车上吃的，因为早上化妆没来得及吃早餐。我本来没打算先吃饭团的，但是我同桌说饭团得热热的时候吃才好吃，等一下凉了就不好吃了，所以我先把饭团给吃了。给你们看一下我同桌买的薯片，真的我第一次见到这个味道，真的就是酸辣五谷凤爪的味道，我真服了。一看素材全是自拍。睡了一觉起来就到喽。我们这次研学来的是闽粤第1城，跳过拍照的环节，我们直接进来喽。我以为会有什么团建的活动呢，没想到直接就让我们自由活动了。我们打算先找个地方吃点零食什么的，这里的风景还有空气都挺好的，我觉得。天哪，我回想起我上一次铺这种东西在草地上是在小学的时候，真的是太不好意思了。我们高中生就爱吃这种没什么营养的小零食。吃了点零食之后，我们就开始拍照。天啊，我跟你们说，这个相机我朋友买40块钱，拍出来挺复古的。我感觉这个顶级废人，我从来没有想过要带野餐垫、滑露水，全是我朋友带的。现在我们准备拉拉嗦打发一下时间，因为距离吃饭还有2个多小时。我们走过来这边，发现今天有一群小学生跟我们一样来研学，老子真的是要崩溃了。说来研学其实是来爬山的，爬到山顶上之后发现别人有车可以坐。我想问一下，这个彩虹天梯是什么项目呢？逛着逛着，我们看到了一个玩卡丁车的地方，我跟林巧燕相视一笑说，这么幼稚的东西谁会玩啊？话音刚落，脚还没腾出离地，我们2个又相视一笑，一起掉头。16岁已经开上法拉利了，什么实力不用我多说了吧。这个真的超级无敌好玩又不行，我真的是要笑死了。林巧燕在前面跟个蘑菇一样。光顾着录视频被李佳玲给反超了，我都说够了，他们开太快撞车了，真是没办法。刚好遇到明雷他们坐车上来玩卡丁车，然后我们偷他的车下山。天哪，你们是不知道不用走路到底有多爽，我真受不了了。尴尬，有种被人当动物园观赏动物。刚刚见我们3个这也尴尬，你干什么？本来司机在等明雷他们玩完的，结果被我们截胡了，所以车上只有我们3个人，好尴尬。是不是直直墨？叔叔他神经病，你理解他一下。这个叔叔特别好玩，我跟他说不是直直墨我不喝，然后他跟我说这是他们自己用牛奶和纯茶做的，确实挺好喝的，真的特别好喝。玩累了，然后我们又回来吃零食。一开始李佳玲拿这个虾片给我的时候，我还说不要，这个包装一看就不好吃，结果我一吃，这么好吃。然后我们就来玩这个不能说，其实我也不知道这个叫什么。我跟你们说，张超然因为夸了一下王颖好美，然后他痛失一条命。我服了，一群人骗我身上有狗，结果我说啊真的假的，然后发现狗在我面前。我们来排队吃饭喽。偶遇林博慧，他给了我个面包，但是我没要。过一会我就要后悔了，马上让我知道什么叫做泔水的力量。聪明的女人自己带了吃的，我连米饭都带了。看这是什么？整一桌只有这个紫菜汤是能吃的，其他的都有点。其他的东西让我立马冲了包泡面，还有我的土豆泥。此时这个5块钱的饭团实现了它的最大价值。吃完饭，我和李佳玲花了5块钱进了一个假山，在里面睡了半个小时。你们知道吗？虽然还有2个小时才集合，但是我已经困得晕厥了。广东人不睡午觉真的不行，已经没有精力再玩了。本来说要再去玩一次卡丁车的，真的没办法。不过现在想起来好后悔啊，应该就挺着那个困意再去玩一次，因为真的很好玩。然后就回学校喽。本期 vlog 到此结束，感谢你的收看。